警方侦办诈保案，意外发现集团成员还从事放款副业，只要被害人还不出钱，就用暴力胁迫方式要被害人办信用卡小额贷款拿来还债，甚至纳入旗下要求加入诈保行列，有被害人被迫办了9张卡，负债累累。你有没有了解？我了解，好的，逮捕。穿黑色上衣，他就是涉嫌诈保案的主嫌。警方兵分二路，同步抓旗下成员，不止逮人，还搜出十多张信用卡，循着持卡人追查，意外发现这集团还从事放款副业。如果不配合的话，就带到办公室，加以暴力恐吓的手段逼迫他。集团成员涉嫌放款，只要被害人还不出钱，就暴力胁迫要对方办信用卡或小额贷款，借贷来的钱通通得上缴还债。有被害人被迫办了9张信用卡、2个账户，借贷超过100万，也有被害人还不出钱被纳入旗下帮忙诈保，期间只要谁信用破产，就会被踢出集团。被害人有些会变成他的员工，然后配合继续诈领保险的部分。警方跟监追踪，见时机成熟，收网逮回主嫌在内6个人，要一案一案追查。至于被害人，总算能松口气。记者综合报道。